只要我像这样打个响指，你的牌就会跑到第一张。哦，不是这样子。啊？不是这样牌吗？不是，不是这样子。不是这一张牌。一副普通的纸牌。接下来的话，这个模式我们仅需要用到半副就可以了，就麻烦你们往这边拿出来，就尽量摊住就可以了。OK。